你去休息吧，这儿我来弄。 怎么样？我觉得还差点回香。嗯。那我去拿。好。小心！<是>郭子兴，你干什么？我要杀了他。你么？没事。你要杀我？是你杀了秀禾。你为什么会认为是我杀了秀禾？ 杀害秀禾的子弹是从你左轮手枪里射出来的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郭子兴，你听我说，你不要冲动。一宇啊，你为什么要护着他？难道你忘了，有可能是他杀了你爹娘？在事情没有查清之前，我选择相信他，希望你也先冷静。我们一定会查清真相的，郭子兴。 我一直把你当我最好的朋友、最信任的人，所以我，我我又何尝不是？可是谁也不能阻止我为秀禾报仇。<laughs> 醒了，都是因为我，害你受了这么多的伤。没事的，没有伤及要害，很快就会好的。对不起，如果不是我让郭子兴去了酒楼，也不会这样。不说了，没事。郭子兴应该是被人利用。了。 那会不会又是刘思楠、啊？爷，不会有多少人冤枉我、陷害我，只要有你在。 谁、啊？哎，谁？放开我！我是谁？为什么不要帮我？你们知道我是谁吗？青龙堂堂主段五爷，云城码头的扛把子，你居然都不认识？啊？ 段五爷，久仰久仰，不知道我们刘家是怎么招惹到你。况且你也知道吧，我是许司令的女婿，还不赶紧把我放了？要不然许司令不会放过你们的。二少爷，别激动嘛，云城都变天了，吴大帅都进城了，许司令自个儿都待不下去了，谁能造你呀、啊？ 你们刘家生意做得太红火了，云城上上下下都有目共睹，可你一分钱保护费不带交的，这说不过去了吧？大冷天兄弟们还得吃饭呀！虎爷说的这是哪里话？你我素不相干，何来保护费这么一说？从前你们做的是合法生意，我们井水不犯河水就算了，可如今你们刘家的烟土生意…… 那叫个风生水起，大长兄弟们看的都眼馋呀。你想怎么样？呵呵，好说好说。你以后不许再经营烟草生意了。另外，刘家所有经营权，我要分三层。<laughs> 我呸！你少欺人太甚。 我告诉你，我们家从我爹起家开始就没有怕过任何人。有本事，有本事你就二少爷，别激动嘛，这下可以好好谈谈嘛。别，别别别，五爷，五爷，我答应你，我答应你，我答应你，应你 <laughs> 好。 把枪放下！二少爷，合作愉快。大少爷，一宇。爹,爹，什么事儿这么着急啊？不好了，刘家出事儿了！出什么事了？这青龙堂纯粹是敲诈勒索，太黑了。是啊。 如果按照二少爷答应他们的条件，这刘家每个月都得亏本，这样下去，刘家非垮不可。我今天来就是代表股东和刘家长辈，想请你回去一起商量商量对策。可思南才是如今刘家的当家的，我回去不太方便。不瞒你说，大少爷，现在刘家上上下下对二少爷都颇有不满，股东和长辈们都商量好了，一致同意。 罢免二少爷家主之位，所以我才来找你的。可爹去世的时候，亲口说让司南来接他的班，我没法违背他老人家的遗愿。我说大少爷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可不能眼睁睁看着刘家毁了呀！司令我相信老爷和夫人的在天之灵也一定希望你去挽救刘家的，我会和你一起的。 邓五爷，请上座。哎呀，哟，福禄酒楼不愧是云城第一楼呀！不知大少爷找我有什么事儿啊邓五爷，从今天起，刘家暂时由我来负责。请您来，是想让您日后多多照顾。大少爷气度非凡，都能惊人。 将福禄酒楼重振辉煌，本就该当家。我都纳闷了，那刘思南怎么当上了刘家家主了？导演，您没明白我的意思。我是想说，刘家如今换了新主人，刘思南答应您的条件也就不作数了。你说什么？ 赵爷，请别动怒。我听说云城要变天新上的那个吴世仁，为人刚正不阿。有人若想继续做烟土生意，不好做你这青龙帮想要继续收保护费当营生，这太容易了。什么意思？你威胁我？哎，别误解我。 我是觉得您青龙帮的兄弟们刀尖舔血，毕竟不是长久之计。若你不嫌弃，你我合作，怎么样？但我愿你也知道，我刘家的生意遍布四方，但如今急需运货的人手，而我这福禄酒楼，在云城之外。 也是声名鹊起，很多人希望让菜品送到城外。若你我联手，我刘家的生意可以越做越大，而你青龙帮也有了合法的生意，如何？<laughs> <laughs> 大少爷，不愧是深谋远虑呀、啊！我段目今天算长见识了。师傅上门。 我也是给我青龙帮这帮兄弟们找口饭吃。既然有死，何乐而不为呢？<laughs> 英雄所见略同。端午爷，敬你一杯。来，兄弟们，跟刘家大少爷学了<是>点这才是当家当家样。是。是是 <laughs> 你要去哪儿啊？啷个去哪？先暂时去城边面上的城郊躲一下嘛。你都在城里头盯到起，要是有啥子风吹草动，赶忙说一下。刘家的关系嘛，说啥子要维系的好，要不翻本的机会都没得喽。爹，如今刘思南已经不是家主了，现在是刘思林当家。我现在恐怕……哎呀，哥老子的！ 别再给我个当老汉的瞎了眼了，啷个晓得刘司令那龟儿是在装疯卖傻吧？哎莫不如你和刘子兰的婚事先莫慌搞嘛，啊？哎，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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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大看看查到了，从账目上看。 二少爷很久以前就开始私下贩卖烟土了，他一直在用别的生意进行名不掩盖，怪不得他能在这么短时间内让家族的生意壮大，骗取爹的信任。你先下去吧。 司礼，下人说明日要举办云城的商界舞会，邀请我们刘家参加。好，那你明天跟我一起去。红烛摇曳照残妆，匕首刺破旧时光。 乱世浮沉，谁为王？锁心锁不住月色苍茫。盖头掀开是荒唐，疯癫笑里藏锋芒。一纸婚书求鸳鸯，戏中人笑我太痴狂。你是棋局里的将，我是局外的旁观。一把钥匙开天明。 疯癫亦是真心藏，乱世所幸，爱恨难量，修婚后爱双面蝶的伪装，暴雨浇不灭，小心的躺你装疯我作戏，谁先说破这场？ 凡事索性，爱恨难量，相忘后爱双面的的伪装，暴雨脚破灭，掌心的烫，你装疯我作心，谁先说破这墙？